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冰淇淋老师。今天我要分享的故事是森林照相馆。从封面你看到什么呢？哦，有一只猫头鹰，它拿着照相机，后面还有一只熊。他们要帮谁拍照呢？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森林里开了一间新的照相馆，猫头鹰摄影师和棕熊助理正在做拍照前的准备工作。哦，摄影师是谁呢？是猫头鹰啊。那棕熊是猫头鹰的助理，没错。第一组客人，狮子家族来了。拍照的准备工作都完成了以后，猫头鹰摄影师说：“来，要拍咯！”咔嚓！哇，好棒的家族相片哦！下一组客人是大猩猩家族。小朋友，你觉得大猩猩家族拍照会比什么样的动作或姿势呢？咔嚓，好棒的家族相片哦！下一组客人是蛇家族来了。咔嚓，好棒的家族相片哦！下一组客人是秃鹰家族。咔嚓，好棒的家族相片哦！森林照相馆前不断有动物家族排队等着拍照。哇，都有谁呢？有把鼻子当喇叭吹的大象家族，有充满爱的大嘴鸟家族，成员众多的狐獴家族，喜欢待在树上的树懒家族，不知不觉成为家族的鳄鱼和燕千鸟。这个是谁呀？是蹦蹦跳跳的袋鼠家族，还有正在亲亲的变色龙家族，还有很长很长的长颈鹿家族，全都来拍照了。棕熊助理大声的喊着：“下一组客人可以进来喽，都没有了吗？”小猫熊小声的说：“我也想拍家族相片。”来，要拍喽！哦，小熊猫只有一个人吗？等一下，森林里的动物家族一个个聚集起来。咔嚓咔嚓咔嚓！哇，小朋友你们看，好多动物都来跟小猫熊拍家族照耶！你们看看有谁来啦？有大象来了，这是大嘴鸟也来了。还有大猩猩也来咯，袋鼠也来了呢，还有长颈鹿家族也来了。你们看看猫熊手上是谁呀？变色龙家族也来咯，还有狮子、狐獴、蛇等等的，好多好多动物哦。小猫熊现在也有一张很棒的家族相片了。
你们觉得这可以称为什么家族呢？森林家族吗？你们看，猫头鹰摄影师和棕熊助理下一站要去哪里呢？哦，是在海边耶！下一个可能是海洋照相馆哦。故事说完喽，小朋友，你还记得森林里有谁来拍家族照吗？哦，有狮子家族、大猩猩家族、蛇家族、秃鹰家族、大象家族、大嘴鸟家族、狐獴家族、树懒家族、长颈鹿家族等等。最后，大家还有跟小猫熊一起拍的森林家族。小朋友，你有没有拍过家族照呀？你的家族照中都有谁呢？分享你的故事吧。我是冰淇淋老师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